下面来了解腹股沟疝气是怎么回事。提到疝气，有些人可能并不陌生，尤其是那些在童年时期接受过疝气手术的人。然而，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疝气仍然是一个陌生的概念，甚至有人误以为它是肿瘤或包块，从而感到焦虑不安。腹股沟疝到底是什么呢？它是肿瘤吗？需要治疗吗？接下来我们就来了解。首先来了解什么是腹股沟疝。腹股沟疝是指腹腔内的器官或组织，比如肠管、大网膜等，通过了腹股沟区的薄弱点或缺损突出，形成一个可见或可触及的包块。这种包块可能延伸至阴囊或大阴唇。腹股沟疝的发生与以下因素密切相关。首先讲小儿疝，在胎儿发育过程中，腹股沟区域的通道本应该闭合，如果未能完全闭合，就会形成一个薄弱点，成为疝气发生的基础。成人疝，随着年龄增长，腹股沟区域的肌肉逐渐薄弱，再加上腹内压增加，比如长期咳嗽、便秘、排尿困难、搬重物等，就容易形成疝气。腹股沟疝有哪些表现呢？有腹股沟区的包块，最常见的症状是腹股沟区出现一个柔软的包块，通常在站立、咳嗽或用力时明显，平躺时可能会消失。疼痛或不适，部分患者会感到腹股沟区有轻微的疼痛或坠胀感，尤其是在活动以后。婴幼儿的表现，婴幼儿可能在哭闹、排便或剧烈活动时，腹股沟区出现明显的包块，安静时包块可能会自行的回拉。腹股沟疝是肿瘤吗？腹股沟疝并不是肿瘤，而是一种由于腹壁薄弱或缺损导致的解剖结构异常。虽然它可能表现为一个包块，但与肿瘤的性质完全不同。肿瘤是细胞异常增殖形成的肿块，而疝气则是腹腔内容物通过薄弱点突出而形成的。腹股沟疝需要治疗吗？腹股沟疝通常不会治愈，且存在一定的风险。如果不及时治疗，可能会引发以下的并发症，比如康登疝，比如肠梗阻。康登疝突出的气管或组织被卡住了，无法完拉，可能导致血液循环受阻，引发剧烈的疼痛，甚至组织坏死。肠梗阻，如果肠管被卡住，可能导致肠梗阻，出现呕吐、腹胀、排便困难等症状。因此，一旦确诊为腹股沟疝，建议尽早手术治疗。就讲到这，谢谢您收听。